你敢相信吗？这名男子竟然行走在河底，但他的衣服和鞋子依然能够保持干燥。这一切都要归功于一种叫做潜水钟的神奇工具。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空杯子，如果将玻璃杯倒扣在一碗水中，杯内壁会防止水进入。潜水钟的工作原理正是如此。首先，船上一台大型机器将新鲜空气泵入金属钟形罩内，随着钟体下撑到更深的水底，强大的气压会把底部的水全部挤出。当潜水钟降落在河底后，工人们就可以走进去了，并可以自由在这个区域内待上3个小时。利用这个空间，可以从深水中打捞船锚等。